啥呀？啊，这个接触不好。但是接触不好咋回事？有时候转，它有时候就不转。有时候转，有时候不转。那个呢？不行就换个线。啊，这个换完线了，这个什么玩意儿啊？啊，都我整太紧了，喷就他妈卸不开了。哎，卸不开了。哎，什么玩意儿？这别的没问题吧？别的没问题。没问题，那就换个线吧。行，我看一下啊，这线崩了。啊，崩折了，换一根吧。这线换一根。对，这个线不好，我给你换根好的。哎，对，你说这刮就能这差点出事儿。我大回去他妈嘎一块木头里头有个钉子，叭就我一个手操作，俩手还行，能控制住，一个手哪能行啊？嗯。啪就崩，刮就缠在那儿，哇憋了，就是那个围圈啊，妈缠着围圈，嘎就电闸我关了，没出事儿，要不然。